转载自百家号，作者求知有道。8月29日 ,2018 年雅加达亚运会进行了第10个比赛日，已经产生了349枚金牌。中国代表团在第10个比赛日金牌数也破百了，102枚金牌在手，差不多是第二名日本队的两倍之多，外加67枚银牌和50枚铜牌。所以其他国家来说，第一他们也只能看一看，他们只能对其他名次窥探一下。有意思的是第二名日本队现在拿到了52枚金牌，领先第三名韩国37枚金牌，是5枚金牌之多，在前六届亚运会都是韩国排在第二，现在日本都已经遥遥领先韩国，不知道韩国心中如何感想。中国从之前都是不管如何都要拿到金牌的观念逐渐改变，不是为了拿到金牌而拿金牌，有必要的也会锻炼自己的年轻选手。而本届亚运会日本为了两年之后东京奥运会派出来的阵容算是非常的不错的，韩国在本届亚运会上有些不轨的行为，扰乱对手等等行为已经让一些韩国选手陷入了舆论的漩涡，但是韩国却引以为傲。如今韩国目前仅仅拿到37枚金牌，想要超过日本已经是非常困难了。太极虎看到这样的场面肯定会做出一些出格的行为的，就像今年的冬季韩国奥运会一样。所以小编觉得后面其他国家的选手面对韩国选手的时候一定要戒骄戒躁，不要让他们扰乱自己的心声。更加让韩国人担心的是，现在东道主印度尼西亚金牌已经达到了30枚，距离第三的韩国37枚仅仅差了7枚，印尼逼近第三已经让韩国队感到压力了。没错，说的就是你韩国，捣乱在行的韩国已经成了众矢之的，自己奖牌榜第二的位置一直不能逼近，第四个印尼却不知不觉地逼近了自己，韩国要如何是好呢？连续六届亚运会都是第二的韩国本届就要第三了，而且这次第三的位置也可能被东道主印尼超越，一直护犊子的韩国遇到印尼不知道如何招架。还有几天亚运会就要结束了，到时候答案就要揭晓了。